这匹黑骏马正在换新鞋呢。也许挺有可能。你拔掉这个小钉用，到时候走的时候用它们捡起来吧，脚踩不进去，马没事吧？一般没事，等会儿都扫一块扔了就行。扫地还得弄完。好张爆火呀，北京！你们这就是哪有事儿就是，只要一下雨，只要车熄火了，水深你赶紧，哎，赶紧跑！我这个他这么他也给我15公分没到我这镜子那儿，平头上机的盖子了，密封也好，都以前我这本田雅阁，就这么老孙子呜呜，什么事都没有。你会开过去了，不会开外边有码我那老码了，你得雨刷这儿，这水都到雨刷这儿。哎，我一开门，等我一出来，我一开门子，我里一点水不进。他所有灭的都是因为他不会开，要不然猛加油也泄开，要不然一熄火，反正排气筒一进水那就。这一撤水，只要水盖一撤水，你水一进去，哇，你说这服务我很满意。但是给他那个钉完了，给他关上，还是给他洗。拿那个棉花球一盖，不是。是，哪有那么老钉？红的就够吧？对，那个就够哈。因为它长杀菌呢，强力杀菌。对，我还是第一次赶，这儿看学学。只有在那个在西班牙，还有在北欧地区，就这一季节都是雨季。怎么说呢？以前北京进入9月到10月之间，顶多2、3场雨。又是这个声音和气味。这个没带，是走了，也许是走了。反正没在那儿。